对，德国市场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市场，一方面你讲到了一个严谨，第二个他们对于 compliance 合规，第三就是他们是消费者的一个还是物美价廉，还是首先的，这个是对，这是必然的，这是东西。那除了德国本土以外，像比利时、卢森堡、奥地利，好像也有部分是讲德语市场。德语市场我可以跟你简单介绍一下，奥地利的母语就是德语。对，因为你也知道历史上奥地利其实是曾经一块，对，其实可以理解成是这个德意志说德语的地区是最富的地方。对啊，然后瑞士它的 60% 的区域也是说德语。对，你知道的像苏黎世是它的金融首都，对，就类似于上海在中国的地位，没错，也是全世界的很重要的一个经济中心，没错。它那就是说德语的，它的首都伯尔尼虽然是个小城也是说德语的。对，从瑞士上看 ,60% 的人口虽然不多，但它的消费力以及在欧洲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因为瑞士我们也知道是个比较富的国家。没错，对吧？没错。然后你刚刚说到卢森堡、荷兰、比利时他们虽然母语不是德语，虽然不是，但是他们因为靠德国真的很近。这太近了。太近了。而且可能你不了解，我听荷兰人说话，你就乍一听你以为他在说德语。啊，是吗？就是可以把它理解成中国靠近区域的方言，不是广东话和上海话的区别，就是差不多是那个如果是像南京，如果是江苏的话，其实南京跟可能扬州之间有一点，可以这样理解，是一个语系下面的很接近的，对啊。所以这种情况下会有很多我们说周边国家的人，首先刚刚说奥地利这种是硬选择，他去上亚马逊一定上的是德语亚马逊，对。然后刚刚说的荷兰那个呢，他也许可以选择上英语的，因为他们英语也不错嘛，对，上英国的，他也可能会去选择上这个德国的，对啊，所以站在这个角度上讲的话，跨境电商卖家，无论是我们这种本土成长出来的，还是说从海外进来的，当然中国多数了，基本立足首先可能会考虑那么英国，因为是英语这个优势啊，英语优势，它都普遍，基本上就是还有德国，对啊，德国目前看更大的一个优势就是我们知道英国在说脱欧嘛，对，这个脱欧。时间或者说实际操作我们不知道，对，但是从地理上考虑，如果你考虑欧洲的市场，你把它作为一个发展的这个长远的一个增长点的话，必然是德国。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刚刚说的德国这边周边啊，说德语也好，然后上德语的网站也好，这个人数首先是在这儿的，对，其次新兴市场，我们说增长点一般在新兴市场嘛，对，像欧洲主要就是东欧，对，东欧它的消费能力也提高，对，那基本我们可以理解成东欧它的这个民众对于德国从德国卖出去的东西，它会有一种那种信任感，可以这样说啊。其实是我们很多时候说做德国市场，其实可能包括了传统的德语区，还会有像东欧还有部分就是对德国的文化有一个那种，没错，叫辐射啊，辐射的区域。虽然我们也知道德国的历史，对吧？二战也好，一战也好，都是属于战败国，是首先发起战争的。但是我们说，我们撇开历史不谈啊，他这个认罪态度这个不谈，就从战后他的经济建设到他的产品定位，一直是奔着相对质量好的。德国有过质量不好的历史，不知道你了不了解啊？我大概知道，就是当时 Made in Germany 是一个黑历史，没错，那差不多 Made in British 对，是好东西，就抄英国嘛，啊，抄英国，差不多，我记不清楚，可能是在20世纪初吧，啊，没错，差不多，我看过那段历史，啊，差不多，所以基本现在德国人他们尝到这个甜头，虽然咱们这个产品吧，我们说白了中国制造嘛，但是德国人慢慢也在改观，就相当于当年英国人对德国人改观一样，对，所以无论我们说这个货是中国来的，还是说咱们这个公司或者说这个平台是在德国本地销售，它的市场或者它的辐射，我觉得，不说远吧，3-5年基本上会有一个很明显的增长，就不仅仅在德国。有一个问题啊，你看你作为一个从在德国那么多年的一个从这边基本上是成长了啊，人生最重要的是青春在这边成长，然后最终成为在这边的一个企业家，那企业主，那你会怎么看作为本地卖家跟国际卖家，就我们说的中国大陆的卖家之间的这种？在你刚刚讲的有就遵守游戏规则这个事情上你是怎么看的呢？国内说实话，我肯定也认识，就是同行也好，朋友也好，对，基本上我可以理解成大家的这个选择是不一样的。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吧，你如果是一个深圳的买家，对，可能你在德国卖货，也在日本，也在美国，也在很多国家卖货，对。
嗯，从商业或者说金融的角度上讲，你没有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面是一个对的选择。是的。但是同时就看你怎么看，就是对你对这个篮子或者说对这块市场你有多重边界，你有 多大，你有多重视啊。对。对于我而言，可能不能说一辈子就在德国，但是至少目前在这儿生活、嗯、肯定有一些，除了我们说商业角度考虑，还会有很多社会啊、嗯、刚刚说的法律法规的这些会考虑啊。嗯嗯、没错没错。对对对。然后国内的卖家跟我们不同的地方，我觉得更具备国际化的这个视野。这一点是非常的，可能你不了解，对于我们而言，无论是现在我们说就业、自己创业，然后包括之前上学、嗯、我们的感觉就是在德国生活其实是，虽然对于中国都是出国了，去外国，而且也是发达资本主义国家、嗯、但是对于我们的感觉就是还是比较土的，就是比较土，土德国这个国家还是比较土。这个土体现在刚刚讲的，就是一方面比较保守了，对，就比较老实一些、啊、对，另外一方面可能他们的国际视野，除了那些比较大的公司，像 Bosch 啊、西门子啊，我之前也干过嘛、嗯。然后除了这些大一些的公司，他们的视野会比较国际化一些。对，比较小的，可能你也听说过，像德国有一些所谓的隐形冠军，嗯，没错，就是他只生产汽车的某一个小东西，他一年全世界就只有他，只有他卖，他想卖多少钱都可以。当然，他不可能说卖到那些汽车厂商不能接受的价格啊、嗯。但是从某种意义上讲，他就是一种垄断。嗯、然后他可能一个作坊就可以用作坊来形容，就是三五个人多一些十来个人、嗯，他一年搞个几千万的营业额，他也没有扩张的意思，他没有说我把这个技术转让，嗯、或者说我建更大的厂让他量产，他没有。所以他这种思路的话，我把它理解成就是我刚刚说的稳扎稳打。嗯，对，这个稳扎稳打当然从战略上或者说从这个步骤上肯定是有一些区别，因为行业不同嘛。对，你做电商和做这个什么汽车零配件制造是不一样的。对，制造业。对，但是它的思路可以体现出，可以说可以体现出两个不同的思路吧，两个不同的思维方式。嗯，对对。这个我们的曹硕士啊，曹哥哥，曹小哥哥，很明显啊是带着学术派的商人。那我其实有一个疑问哦，你看，我也是一个带着一点点学术气的人，你的身上的学术气可能比我还强一点点。那当时去学术，用学术的思路来做电商的时候，尤其是碰到中国卖家，有些卖家其实打法是非常的粗暴的。嗯 嗯。那你们在过去这两年时间，都曾经遇到过什么特别让你们特别难受的事情？嗯，目前看来的话，我们遇到过一些，譬如我们自己注册的这个，我们商标是自己注册的，对啊，货物当然可以说是找这个供应商专门定制的，可以这样说啊。对。然后包装呀，包括我们说知识产权这部分还是比较在意的嘛。对。但是也会接到一些，我很难说是卖家，别的卖家，还是说亚马逊平台的一个自查、嗯、就是说你这个商标或者说你这个设计违反了什么什么别人的某个专利啦什么的、嗯嗯嗯、当然最后事实证明是子虚乌有的。对。但是我们知道这个发起或者说这个调查的过程会对你的销售产生影响。对。你自己做过了，无论你做，我们说做家具，做这个服装，一旦你这个店铺或者说你这个业绩销量下来了，你很难就再上去。对，没错，就是我们说的所谓你要排名就靠后了嘛。对，你的能见度一旦低了之后，这就是个恶性循环。没错啊，所以作为我们这种情况的话，我们从来没有想过说还是去恶意的打击一下，没错没错，竞争对手。因为其实我们也知道竞争对手这个东西都是可以数得出来的、嗯、特别是我们这种大件产品。对，可以说是在行业谁有几个做的比较大的前十名是谁大概都知道啊。嗯嗯嗯，至少目前为止我们没有这个思路，就是说去阻碍别人，就是通过妨碍别人的方式来达成自己。对对对对。我听过的故事还不是我们这个行业，我听过是卖女性睡衣啊，你不知道听没听过这个故事啊？你来听我讲讲啊。我是听说的，他就是也是深圳的买家、嗯、就这一家公司就是把他是 top 10的其中一个、嗯、他把另外的 top 9全部都干掉了。他通过的方式就很简单，就是投诉啦。嗯，包括我们知道像有一些是发这个 FBA 的话，你是本地没办法把货退回中国的嘛。对，你一旦这个退货多了之后，亚马逊自动就会把你这个所谓的发 FBA 的这个需求给停掉了，就不让你发过去，因为发了很多退货嘛。对，他们处理不了。对对。然后至于那种恶意控告来，这也不涉及什么知识产权，没什么钻研技术。对，恶意控告了，包括什么机器人这些。对，我只是听说了，就是反正挺厉害的。对，那作为这个你已经经历过了，但是我觉得你那个思路非常有意思，说你可能一时的这种所谓的
歪门邪道也好，旁门左道也好，你做你的，反正我去做我的东西。我的东西其实在无论从商品也好，我的渠道也好，还是我的本地营销，我有自己的东西啊，起码在很长时间内你没办法一下子追上我。那对未来你对你的公司未来有什么设想吗？嗯，公司目前的话其实设想还真是有的。你刚刚提到这个德语区的事情，嗯，我们最初定战略的时候基本上是这样一个思路，肯定是先立眼于德国。对啊，德国因为我们在德国北部嘛，嗯啊，虽然北部的优势是靠近这个港口汉堡港嘛，包括布莱梅港也很近啊，对，嗯，几十公里百来公里不到吧。对，然后但是我们考虑到就是譬如我们以亚马逊为例子，它的仓库就比较简单粗暴，全部都是在德国南北的纵轴线上。对啊，就是对折纵轴线上，他呢考虑可能也无非是发货的时效性啊，物流成本啊什么的。没错，对，没错。我们的话，那当然首先刚刚说的，因为立足于本地嘛，如果自己的这个企业发展的比较稳定，又有长足进步的话，那肯定会在德国考虑第二、第三个仓库。嗯啊，然后可能也许第二甚至第二个吧，也许可能就会选择往东欧，如果东欧的市场有一个长足进步的话。 包括我们说的奥地利的市场，包括瑞士的市场。瑞士现在目前有一个问题，可能类似于英国，就是它不属于欧盟。对，当然英国现在还算了，就是不属于欧盟的话，它就会带来一些税的问题。对啊，税的问题你无论发货包括报关这些都会有一个多一道手续吧。虽然之后肯定会有专业的人士做，你自己做一次两次之后也会熟悉，对，但是它必定会产生成本吧。对对。